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有车友投稿说座椅中间有异响，看一下。确实有。我坐到旁边，你看这个异响就消失了，这里都没有异响，就是中间这个位置有异响。好，我们把它拆开来，只要用力往上抬就好了。这是特斯拉车上最好拆的一个部分，拉出来。我们刚才的异响呢，应该是在这一段啊，这一段产生的异响，跟这个皮革跟皮革之间，就是这里跟这里之间摩擦产生的异响。用这个毛绒胶带把这里缠住。为了防止它起开啊，我们这里竖着再贴一层。OK， 好，我们来测试一下，现在已经放回去了。几乎是听不到的。OK。